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》，这是我们1634期，现在给大家做变形金刚第7集的周边产品。我们的好朋友中皇影月兄呢，提供了我们这么一组玩具，它内容物就是一个金刚王，还有一只白虎。那两者之间的互动呢，就是白虎呢可以变成武器，这个变成武器呢比较残忍一点啊，直接从这个地方拉开啊，拉开之后的话呢，旋转一个角度啊，把这个角的话呢转到跟尾巴同一个方向。这里的话呢可以考虑把它折下来，头部的话呢缩进去，然后呢就可以让我们的这个金刚王呢握在手上了啊。当然这个武器的话呢也可以握在 Deluxe 等级上面，应该插孔是一样的啊。以这样子来看的话，这个武器也未免太大了吧啊。那么由于这一款金刚王的可动呢只有手臂上下动啊，手肘可以动，它的头呢不能够转动，所以你转到侧边的话呢就感觉它是一个非常装高手的感觉啊，就是我不看你我也可以射中你啊，这个覆盖范围比较大啊，高手。那变回这个兽性也是很简单啊，就转个方向啊就可以把它组合回去了啊。好，那么这个玩具的乐趣性呢就是在于他们是直接附了武器。那这个本体倒是可以嘉许一下它的细节，我觉得它的细节看起来比之前给大家分享的那款 Voyage Class 的细节看起来要舒服的多啊，至少这个头雕啊这个刻线要好上很多很多啊，腹部这里都是一样的，包括这里面的这些管路的细节可能都好过先前的 Voyage Class 啊。那么翻到后面的话呢，它的空洞就显现出来了。硬要说的话呢，这款玩具还是败在可动啊，腰身是不能动啊，头也不能转，这个就影响了相当多的一个可玩性啊。膝盖的话呢可以往后动一点点了，也不能够完全的曲折，完全曲折的话是做不到的。那手臂的话呢拳头不能动啊，手肘是一个球关。那这个肩膀的话是平常是保持这样，然后肩膀的话它是往下卡，是有一个卡的一个小小的力度会阻力的，变形也就非常的简单了啊。首先的话呢把这个脚掌呢翻一下，把这个星星的脚趾头翻出来。腿的话呢这里是一个双动关节，直接把它往上面折上来啊，变成这个样子啊，这样子直接的把它缩短，腿给进行一个缩短放进去。好，那么最后就是这个经典的这个头部的变形了，这个地方把它推出来，然后呢做一个内外的翻转啊，说比还别说啊，我个人是还蛮喜欢这样子的一个变形，非常的简单啊。手臂呢就没有参与到啊，有了这个，把这个手肘的这个部分给放下来，这个就完成它的变形了啊。OK， 就变成了动物一家亲了。然后星星的细节呢我们可以也可以看一下，我只能说上面的这些可线什么都还比先前那一款 Voyage Class 感觉要舒服。这肚子也是一样，这个圆弧形出乎意料之外，细节的好看啊。这个玩具呢就我是觉得有点意思，如果说呢我买到第七集的玩具的话呢，如果说我第一款是买到这个的话呢，我会觉得哎呦做的好像还有一点点精致啊。当然了，这个上一次的那个 Voyage Class 给我的阴影实在太大了啊。好吧，那这个的话呢就是这一次第七集的一个组合，这个武器组合武器跟人物搭档的这个系列，利用这一期呢给各位做一个分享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